这台大众辉腾在高速上突然一声巨响，整个车头都塌了下去。开车去了 4S 店检查，师傅说是空气减震老化漏气，换一条14800。车主一听当场就接受不了，便询问能不能修回去。4S 店表示减震是没得修的，只能换总成。还好车主之前收藏了我专业维修减震的视频，于是通过视频联系我，直接把车开了过来。哇！发现皮囊也裂开了一个大口，下面还是看我是如何将它修复回去。为何这么快看清楚我得这結果？知我是個無法討好的人，相戀一刻只是我的僥倖，然而回頭誠實去。手藝人創作不易，能不能幫忙點個讚？你們說這樣維修收多少合適？評論區討論一下。